跟住嚟睇一组有趣嘅新闻。近日喺浙江大学玉泉校区嘅机器人实验室里面，正在进行一场乒乓球嘅比赛。两名选手嘅身份非常特殊，下面就带大家一齐去观战啦。呢两名选手技术都唔错噶，佢哋一个叫吴，一个叫空，身高都系1.6米，体重都系55公斤，留住中式嘅瘦土头，着住中式嘅马褂，一睇就系中国制造。佢哋两个系浙江大学机器人实验室从2007年开始嘅重点课题——仿真机器人感知控制高性能单元和系统项目嘅代表之作。它总共有30个自由度，这条手臂它就有7个自由度，它可以运动的比较灵活，运动范围比较大，整个系统的反应时间很快，30个电机的控制周期就只有1毫秒就可以完成掉了。我哋嘅记者亦都上阵同识发球嘅机器人空切磋咗一番，睇下空仲真系有两道散手，一阵间正拍，一阵间反拍，而且不知疲倦。几个回合较量下来，我有好几个球都没接到。那首先我觉得呢，我们机器人非常的聪明，而且它会很考虑对方的一些感受，它会尽量把球打到你好接的这个地方。浙江大学机器人研究中心的工作人员说，他们的下一步计划是研发运动更加灵活、反应更加快速的机器人。